让我用高级管家的方式对待兄弟。欢迎回家，我的主人。主人，这啥玩意儿？等您很久了，请允许我亲吻您的右手。亲吧。主人辛苦了，我给您换鞋。干啥呢？生日快乐！未来，我也必将永远侍奉在主人左右，有求必应。那给我倒点水吧。如你所愿，我亲爱的主人。哦，主人，醒醒，醒醒！干嘛？只是提醒您起来重睡。没事了，您睡吧。